你会发现到 AI 这个东西或者是说半导体，2017、18年到现在，你会发现每年的7月、5月、4月就放暑假的时候，它扩张到最大。你看一下这张图，这个最高的点是35点多，意思是说 AI 在每年的7月份扩张到最大，可是到8月呢就开始收缩所以7、5、4整个暑假都是最好的。那你说到了8月看到这个 AI 要收敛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又看到说这边有一个汇损的报告就要出来，因为这个亚洲货币这个所有的在过去的4月到现在，它升值升了很多，包含我们的这个台币，那么就有一些汇损的数字就应该在8月出来。我想这个是实际的数字嘛，对，就会担心嘛。在这边可以补充一下，因为我们现在录影的时间是7月底嘛，等到播出的时间呢，其实会到8月中了。对，那中间其实有一些财报，对，我们也在等，然后汇率的报告到时候也在等，所以中间有一些时间差，有一个时间差，大概8月15号左右。这个一般来讲，这个台湾的这个财报就会出来，陆陆续续8月份半年报也都会出来了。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季节性的因素8月份的时候、7月份的时候，因为有留学生大概美国有150个留学生，每个留学生他大概是3万、4万、5万的要缴学费了，所以那时候美元会比较强一点，就是全世界的父母家庭开始买美元，卖出本国的货币，那美元就强嘛。那美元一强了之后呢，都在7、8月份，我们讲季节性的窗口因素。